Leo 聊四季，天天都不新。大家好，我是 Leo， 今天要来看保加利亚人对上意大利人，这场比赛是天梯的癫狂之地哦。好，那先来介绍一下蓝色选择的文明是保加利亚人。保加利亚人最大特色是他的兵工厂科技，还有这个工程系制造所的科技的研发都是实物半价的，所以在前期可以早点点一下一级攻击法，去跟对方做交换，可以换到一些经济上的一些优势。那保加利亚人本身是一个没有任何经济加成的文明，后期有独特的建筑物，这个银垒可以做使用。那银垒的话，它是像城堡一样的建筑物，会自动射箭，伤害跟城堡差不多，但是造价跟血量跟城堡是一半的造价跟血量。那保加利亚人的后期的马镫技术也是非常厉害的，攻击速度可以让自己的骑兵单位加 33% 的攻速加成，让保加利亚人呢也成为攻击速度最快的骑兵国。那保加利亚人的后期呢可以打这个马弓路线，但他步弓兵呢是不能升级的，这个封建时代可能不能出太多弓兵。那他的封建时代主要是打马为主的，这个肉马。那上城堡时代的话，还可以转出自己的保加利亚骑兵，我们俗称的丧尸骑兵，非常厉害。被打倒之后呢，还会再继续站起来。好，那接下来我们来介绍一下意大利人。那意大利人最大的特色呢是他的所有时代升级都有折扣。那他到了后期呢，还有这个热那亚弩手可以做使用。那热那亚弩手呢是打骑兵单位而有额外增伤的一个工兵单位，所以玩意大利人遇到马国，这个热那亚弩手是必出的。但比较可惜的是他除了热那亚弩手之外，对抗骑兵单位的一个长枪兵呢，不能升级到骑兵，稍微可惜了一点。但通常遇到马国情况下，意大利人还是要转枪兵配上热那亚弩手，效果会比较好一点。那到了帝王时代初期呢，也可以转出佣兵快速成型，可以直接使用佣兵去打击敌人的帝王时代初期的一个经济科技上的劣势。因为佣兵这个单位呢本身不太需要升级就可以用。好，那我们先接下来看一下两边的一个地图。那这张地图是这个癫狂之地，癫狂之地的特色就是它这个十字路上呢是不能盖任何建筑物的，所以它只能把这个建筑往外盖，这也意味着它没有办法直接围死，更需要的是用自己的兵或是箭塔城堡去防守自己的重要资源点。那像这一把意大利的果子在前方就很不好，大概可能就是两个人或三个人吃果，吃同一边，然后放枪兵去防守。那如果你像两边这样子离太远的话，很容易就会被抓掉。这个算是比较细节的部分，之后有机会我们再继续讲它。好，那现在看到保加利亚人这边是开始在推路了。好，路推一推，意大利人这边也开始在推一些路。好，这边开始继续伐木。好，那目前看到两边都是打一个封建时代的升级，时代升级基本上是一模一样，都是18P。那这两边呢都是没有经济加成的文明的。意大利人虽然有渔船的这个折扣，还有火枪折扣，但是意大利人呢他这里是没有海的，所以你说他有经济加成，其实现在这个情况是完全没有的。其实跟马来还蛮相似的，还有意大利人这个经济的部分。好，那目前看到意大利人点下应龙一幕，开局方式也是选择肉马。那意大利人的肉马开局方式会资源更紧凑一点。那保加利亚这边呢也是直接走一个肉马开局的方式，但已经先优先撒农田了，要先把这个肉类先稳定起来。好，两边都是走一个肉马开局，会比较有机动性的防守能力跟骚扰给敌方的这个骚扰的压力那这两边呢一定要去按出枪兵来那保加利亚这边相当自信现在枪兵还没有按，他现在把所有的资源投资在这个肉这个村民上跟这个肉马上。好，这边四只肉马。保加利亚人呢通常打出优势来封建时代尽可能去点下一防或是一攻，
去跟对方逼哦，逼对方落马去点一攻一防，然后甚至让对方的工兵呢去点这个防力，或者是让步兵点防力之类的。但也其实不太可能，因为步兵点防力这个东西太贵了，通常点个工兵一攻一防就差不多了。好，这边落马两边再晃一下。那保加利亚这个时间点差不多待会再过个一分钟左右就回去下兵工厂点这个一起攻，结果是马上就点了。因为一个保加利亚会玩的一个情况下，这个时间点兵工厂科技是刚刚好的，因为这个时间点是差不多你已经撒了一大圈的这个田了，那你有已经一大圈的田了，差不多13或14个人，你就可以去开始补这个一攻或一防。啊，这边果子是很多人在吃哦，啊，没有三个人吃，刚刚有一些人在农地里面伐木，啊，所以看起来人很多。好，那这边看到落马部分两边是互打，换掉了一些数量。意大利人这边落马还在继续追逐，保加利亚人这边落马开始往下拉走。好，这边是一攻一防都补下了，那这里再补一个品种就 OK 了。那意大利人这边也是报一个落马去追对方的一个防守方式，那这样地图这样打是比较正常的，别人前期来说防守是比阿拉伯更难防守，一定会有洞可以钻进去的，那基本上你兵力只要相差太悬殊就会被对方制裁。好，意大利人这边果然硬上了，但是他好像没有注意到保加利亚这边有点一攻一防，伤害其实蛮高，但这边也只用细节秀操作的关系换掉了一些肉马。哇靠，保加利亚正面的肉马全部送掉了，但是这边转出双马就开始爆马。那意大利人这边补下了品种，也要打一个骑兵单位全开的。那意大利人的后期呢，它是一个全能型的文明，基本上全部都能打，跟保加利亚其实很像的。保加利亚它也是可以打工兵，但只限于马工，步兵单位的话还有协议步兵、近战防御九防的一个步兵单位，非常坦。那意大利人这边是一个佣兵也可以全满，热那弩手也可以全满，那骑兵单位呢也有重装骑士也可以全满的一个状况。所以本身来说，意大利人也是我蛮推荐的一个文明，最近大家新手去练的，因为这个文明没有经济加成，基本上意大利打得好，其他文明就不会玩太差，这有点算是在练基本功的部分。好，这边一支枪兵被收掉，一支村民也是被打倒，有一攻的落马伤害实在太高，打村民打得很快，一次收掉两村。意大利人这里也补下了一攻，突然意识到对方有一攻一防也有品种。OK， 前期让对方投资一攻一防，保加利亚的目的就达到了。好，开始往下拉扯，这里要上了吗？打一下，因为对方还没有一防，想换一下，但是自己的落马血量比较残，把残血拉走。OK， 细节有稍微做一下，就继续把残血拉走，引掉对方的落马伤害。OK， 细节一直有在做，这也是我常常在直播秀的一个操作，拉掉残血的啊，去秀对方满血的啊。因为你把残血拉走，基本上也会有一些兵跟着走，这样就可以换到一些伤害哈。好，那这边保加利亚三个马厩开始爆出来了，三马厩出落马或是骑士都是很适合的，但三马厩出骑士好像有点太多啊。因为你待会还要应付上城堡时代的这个 TC 的肉量，啊，目前看起来他应该是想要三马厩的用途，是第一个去补这个落马的升级，然后再去补这个两个骑士啊，或是点这个跟踪技术，好像先把落马的这个升级攀上去，打一个落马爆的一个部分。好，保加利亚人这边是有下一个市集，当然可以买卖。这里有只村民可能会被抓掉，四只我有一只搞定。好，落马回救一下。好，意大利人这边有折扣的关系哦，时代上已经领先了保加利亚人大约一分钟的时间。后面补了一个新的模仿，继续来吃这个果子。哇，这边落马数量来到14了。
那待会升到城堡时代之后，这些落马变成轻骑兵哦，效果就会非常的好哈。好，待会一攻一防，也可以继续补下。二攻二防，二攻二防的话，这边这个时间点哦，去点二攻是最好的。好，那这边一上城堡时代直接开打，也不管对方我们长枪兵，这边就是要抓对方村民，让对方收村就稍微小赚。那为什么这边一定要打呢？因为他这边升时代升太慢了，升太久了。如果不先给对方压制，如果对方这边哦一大堆的轻骑兵哦变身成功的话，他会更难打哈。那保加利亚可能认为说这张地图不是阿拉伯，如果是阿拉伯的话，可以稍微维持一下，回家读一下这个攻防生好再出场打架啊，也可以这样做。但这张地图是这个癫狂之地哦，是不太可能维持的，而且他也没有挖石头，这个银雷的部分也没有办法第一时间插好。所以这边直接升到城堡时代，转出落马升级，还有耕种技术二级攻。好，那这里没有补骑士，人肉有点缺。哇，这个是什么？超级大马豹对决，还蛮少见的啊，很少看到这个封建时代就在两边都在爆马反制。好，这边有三只骑士冲到后方，重创了保加利亚后方村民。这边强兵过来救下，修道院有补了吗？修道院还没有补，木头虽然够，但他这边想要开城镇中心。好，保加利亚前方的肉马数量也很多，往前给对方压力，直冲后方矿区，也不理前方这几只的肉马跟骑士。后面直接暴打一波，果然优先点下了二攻伤害。那在骑兵近战单位哦，这种互打情况下，攻击力是优先提升的。那我们的频道里面常常在讲这件事情，因为顶尖高手都是这样做的哈。好，这边戳掉了一只骑士，还能再戳掉一只吗？应该很困难。好，残血的骑士拉过来解掉，没有问题。好，这边一大堆肉马直接开拆外围的木墙，后方三只骑士过来营救。稍微反打一下可以的，因为骑士的体质还是优于轻骑兵，血量总共有120滴血，落马只有80滴，差了40滴血，而且伤害数值也是差蛮多的。毕竟人家是氪金版的，人家是花钱的，然后他是无氪版，无氪版的版跟氪金版的码数值一定会不一样。好，一大一人这里补下了修道院，但这里补修道院其实有点微妙，对方落马出这么多情况，我觉得还是要稍微出一下，稍微去捡圣物啊，或在家里城镇中心稍微补一下。对于这种大马爆情况，自己的骑士哦，或者是枪兵都要多出一点。好，这边看起来意大利人打得有点艰辛，把对手逼退回去。好，骑士还有六只。那这边出老头还有个用途，就是可以补血，让自己的残血骑士补一下，让自己的骑士能有更多的续战力。好，那保加利亚这边骑士出数量不多，稍微待会还是有机会可以抓到对方骑士的。好，这骑士过来，老头也快要出来，剩80-20% 就要出来了。好，老头出来，从下面出来，要不要？直接招，好，可以招了。哇，一出来就招降。前方的骑士给了压力，但是没有招降到后方的骑士。两只肉马拉过来想要打老头，但是收到城中心里面。后面这两只残血的轻骑兵也被抓掉了。哇，这一波保加利亚人有点亏哦，这里送掉太多的肉马。好，这边开始补血。好，这时候我就会把满血的骑士哦，这两只哦派出去，直接打一个多线哦，直接绕到后面，他可以再抓一些村民。那他这边这里不敢派原因哦，是因为觉得自己的家里的兵力太少了，而且现在在三 TC 偷经济的关系啊，所以他决定要保留所有的自己的所有军力啊。但分退的好处其实也蛮明显的，让对方有这个进攻上的失误或是防守上的失误一出现的话，自己就很容易反打成功。
这也是我两年前爬16+10后的一个小技巧。我发现大部分的人是不太会打这个多线，多线真的是蛮困难的。像这边保加利亚就是打一个多线哈，三线进攻，下面这边直接用三支骑士去溜对方大量的骑士队。那意大利人这边是用村民加上出来的骑士解掉了，可是后方这两支轻骑兵砍到非常多的村民哦，这边急杀数来到17村啊，非常的可怕。好，这边骑士终于意识到被溜了一下，回头打一下，但是自己的骑士数量不够多，而且都残血了，这里要赶快再拉回家补一下血。看起来刚刚如果把两只满血骑士拿去分推哦，确实可以做到一些事情。好，没有关系，意大利人他这边可能有他自己的想法，那就是竞技游戏最有趣的地方，每个玩家都有自己的想法跟概念，这个观念在，所以谁对谁错其实很难定论的啊。我觉得更多是要讨论，毕竟数据给出来的答案哦。更是诚实的这个答案，像是防守反击还是比较能够稳定爬分的一种方式，像一些极限配置一些大招东西，算暂时性的可以去快速上分，但没有办法这个永久上分，就是你不可能达到 Viper 那种等级，你可能达到2000+或者2300、2400可能就是极限了，这些开搞战术更多的还是需要靠自己的基本功去维持自己的胜率。好，那来看到这边意大利人补下非常多骑士，来到了14支。保加利亚这边开始又补一些肉嘛，这边是想要抓掉一些老头去反制一下。好，骑士进来，可以再留到一村几村吗？哎呦，这边有围好，可以。好，现在家里到处都是骑士。其实意大利人这里可以补下瞭望技术，增加一下这个视野的部分。他可能是忘记点，感觉他的反应有点慢半拍，我们来 check 一下他到底有没有点。好，看一下这边撞到银雷，好，等一下来 check 一下，这波蛮重要的，看一下。骑士冲进来，让保加利亚收村，后方再补一个城镇中心，防守下附近的部分。家里保加利亚人的防守出现漏洞，并没有太多的东西可以挡住。好，但是这边老头只招降到了一两只，好像只有一只而已，是我错觉。好，骑士这边硬扛，意大利的骑士数量不够多的感觉，而且少了二攻，伤害明显不足。好，意大利人这边保出了一个城堡之后，转出了热纳弩手。好，热纳弩手打骑士的伤害其实蛮不错的，但是还没有点下的几射，伤害有点低。家里的骑士也快要被保加利亚人解得差不多，这一波两边都是做一个村民交换。那保加利亚村民数目前还是领先5村了。那瞭望技术这个东西哦，在这种你很难维持的情况下，去补个瞭望技术其实是蛮重要的。目前看起来好像是没有补啊，这个瞭望技术，他最后补了一个正常的。经济科技轮走，什么都没有。好，这里意大利人补下了帝王时代，2级射也点下了。好，这边骑士过来10只，能不能抓到意大利这边的村民呢？那热那弩手这边已经出来，2级射也要补下了。好，这边要直接冲城堡吗？感觉不太好。好，这里村民危险，拿村民当肉盾，太狠了这个男人。好，现在木头有点断了，他这里要赶快去补下木头。意大利人点下帝王时代，不知道保加利亚人有没有发现这个空窗期。
那为什么保加利亚这里不冲一波？最主要因为是因为他这边冲一波，也不知道对方有没有在拖爆兵，或是要打一个多线。但保加利亚人家里城的东西其实蛮多了，而且银垒也是放在一些不错的位置。这边感觉也可以再补一个，但感觉有点难补。好，这边看一下，冲进去砍个一波。格纳鲁索被逼到城的东西下方，后方城堡在帮忙输出，解掉前方骑士的问题。后面有更多的落马补了过来，下方骑士被逼走，格纳鲁索把骑士成功再逼退回去。哇，这波的各种落马疯狂逃窜，非常的难受。好，这里解掉骑士，继续抓走。意大利人点下了三级色跟二级伐木。OK， 落马数量来到了九只。保加利亚人这边实在现在是落后当中，意大利人利用时代升上去。那这里意大利人也可以转佣兵哦，但是佣兵的造价来说稍微贵了一点，需要35块黄金哦。那他这边也可以转火枪，火枪也会比较便宜一点啊。不管怎么说，他这边转什么都还是可以考虑长枪兵的部分，毕竟保加利亚人枪兵单位戳他啊，还是有点伤害的，除非他打这个保加利亚骑兵，俗称的丧尸骑兵哦，那就不好说了啊。毕竟下马版的这个保加利亚骑兵哦，是可以反制长枪兵回去的。对，这也是保加利亚骑兵哦最难缠的地方，你用单纯枪兵是解不干净啊。那这一点呢，那维京人来说打保加利亚人就很优秀，因为他有这个酋长科技，骑兵单位额外增伤，而且步兵战来说有血量的优势，基本上存出步兵的话是能打得赢保加利亚人的。但保加利亚人对上一些工兵文明或全能系列文明的，都还是要出两种兵种，例如火枪啊，或加热那亚弩手哦，这一类搭配哦，去解这个热那亚，去解这个保加利亚骑兵哦，会更快一点哦。那当然，你想要全部出热那亚弩手 ，all in 一波也是 OK 的，毕竟热那亚弩手它本身就是工兵单位哦，打这个下马版的保加利亚骑兵哦，伤害也是不错的。好，后面这里有大量的落马冲了进来了，热那亚弩手只有少量的数量，有点扛不太住这边的一个侵扰。好，数量上有点少，但前方的热那亚弩手继续踩住保加利亚家里的农田，但他这里却没有在正前方补一个城堡给对方压力啊。这边可以补一根城堡，但是他这里没有打算补，可能是有看到前方的工程器制造所。好，这里要赶快把村民放出来继续工作，停下弹道学。因为这个工程器制造所蛮外面的，哎呦，这里补下非常多的弩炮啊。好，右边的这个石头快挖干了，待会可以继续往外扩，这里补一个城镇中心，继续挖黄金更重要。好，意大利人终于补下了弹道学。那精锐热那亚弩手还没有升上去，精锐热那亚弩手额外增伤更多，这个精锐是要必点的。好，右边有少量的骑士骚扰到了意大利右边的金矿村民。下面不是吃花黄金，吃果子也罢，果子这东西采很慢，你也没穷到需要去吃果子吧？啊，他可能看到有什么就吃什么，因为我们是上帝视角，所以他并不知道右边可能有黄金。好，保加利亚补下了大落马，哇，保加利亚人的大落马配上马镫技术，这个伤害毁天灭地。如果你喜欢落马爆后期落马无脑爆的玩家，保加利亚骑兵不会让你失望，有这个纯正大落马，还不像玛丽的轻骑兵7+7的伤害，那它的血量更多，攻击速度更快。好，那保加利亚骑兵数量还在慢慢出了起来，马镫技术应该还没有点，这个时间点马镫好像有点太早，通常是先升这个重装骑士啊，或者是先升三级攻三级法，或是精锐升级，
不知道为什么，大部分人习惯这个马镫都是很晚才点。虽然我是觉得早点点没有什么不好，毕竟所有的骑兵大部分都会吃到，连肉马也是哦。好，这边转出弩炮，但还没有升级重型弩炮，是一般的弩炮而已。好，这边弩炮打热那亚弩手或是佣兵效果都很不错。佣兵一开始的体质就是80滴血，非常的多，而且移动速度比一般步兵还要快， 1.32 的移动速度。虽然防御天生来说没有到非常多。好，这边看一下能不能挡住。这边肉马乱窜，砍到了一些村民，开始补下了步兵板甲技术。OK。这一波交换有点亏，一打一人用佣兵砍到了一些村民，因为这边让一打一人收村的村民实在是太多了，而且还砍到了几只村民，所以一打一人这一波来说是比较亏一点的。好，保加利亚骑兵开始成型了，攻击力三攻三防都补下了。好，这里待会再等一下资源可以来补下马镫。好，终于在开挖黄金，果汁吃完才看到黄金的样子。好，看一下经济科技方面还没有补上金银罐。好，正方正前方补下了巨型投石机，开始要来开拆营垒。好，热那亚弩手后方输出弩炮串烧。这边正面来说，意大利是完全没有主动权才对的，但他这边选择了主动出击，就要付出跟对方打正面的一个代价。他这样打其实不太好。你的热那亚弩手还没有满20字的情况下就开始往前推，然后正面的佣兵数量其实也不够多，一旦没有扛住正面哦，就很容易被对方的马直接吃掉。这是热那亚弩手的一个问题。虽然你打骑兵伤害非常优秀，但是数量太少，还是没有办法撑起正面的场面，而且还是需要一点坦克在前面挡。那意大利人本身也是有这个大肉马的文明，所以他应该也可以出一些肉马或是枪兵在前面挡，会更适合一点。好，这里补下拇指环，现在缺了一个攻速科技啊，所以射速稍微慢了一点。OK， 这波大战打完，拇指环也刚好，已经可惜了哈。好，后面的意大利热那亚弩手开始补了过来，正面来抢下黄金，但是这边大罗马及时抓到来盖城堡村民，意大利这边村民突然下降到只剩下87村。用意大利的佣兵去解掉了正面的弩炮跟冲刺的问题。好，热那亚弩手有点过劳，到处跑来跑去。这里村民要再补一些哦，下降太多了，剩下86村。这根堡应该是能建起来，好，取下这根城堡。好，后方大罗马继续骚扰。哇，右边这个营地也是击杀掉了非常多的村民啊，村民下降到非常多了，哈哈，这个只剩下86村，原来是这样来的啊！好，后方的大罗马再继续砍，意大利这边全面崩坏。如果他往前推，一定要赶快拆除，但是现在没有巨型投石机，木头点爆量，防守方面已经出现了各方面的漏洞，黄金一直被骚扰当中。这边大罗马还在冲到农田里面，左边的伐木工已经全部死亡了。哇，太难受了。好，意大利人这边只剩下自己的主力27只热那亚弩手，但保加利亚这边是选择了一个机动性策略对打，并没有要跟你打一个多线，没有跟你打正面，不是打多线，他打一个多线操作，正面我就不理你。好，但意大利这边也是转出了佣兵，好，开始打一个多线。他意识到自己的多线给对方的压力不足，多线骚扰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好，这边落马照相，
连招都不招，有点控不太过来了，有点太忙。好，那弩手这边抓到了一些村民，哎呦，这里金矿有22村，但继续抓到这22村也没有办法挽回这个村民上的劣势哦。现在大罗马已经疯狂从窜到这个城镇中心里。好，这边虽然是硬点了一堆村民出来，但是家里的大罗马伤害实在太高，扛不太住。好，那俩弩手继续往里面深推。你有放弃这场比赛吗？好，大冲车来了，这个大冲车来应该就要结束了。保加利亚大冲车3级只要500肉，相当划算啊！毁灭喏，大冲车。好，开始撞起来。好，这一波应该可以拿下城堡。家里的热那弩手只有13只，应该可以稍微挡住肉嘛，但是城堡一定会掉。对，真的只是稍微而已，并没有很挡。哇，热那弩手还是需要一个肉盾在前面挡着。OK， 这一波没了。下方的工兵撞到了营垒，往后拉，没有办法继续深入。家里被大冲车抵烂，后方热那弩手也被剩下肉马给包夹掉。下方冲车继续往前走，要来顶第二根城堡。家里的热那弩手的数量也不够，直接打出了 GG。OK， 那我们先看到经济的方面呢，是意大利人哦，是大概快要12000的经济。那军事方面呢？虽然马镫哦最后有点，是觉得可以再早点点，他可能是忘记了，可以在这个大通车出来之前哦，就先赶快点下去了。大概这个49分钟就可以先点下去了。但我觉得也蛮奇怪，他怎么会这么晚才点啊？但没有关系，这一把意大利人还是打得不错，两边杀敌数都来到350只的敌方单位哦。那保加利亚人的肉马呢，还是比较优秀一点的。攻击速度快，而且后面一直乱窜哦，让意大利人这边本来就机动性不足的问题哦，就一直被压制住。好啦，那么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咯。如果喜欢这部影片，请记得帮我下订阅，我们就下次再见咯，各位拜拜。